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修康，这里是麦克云课堂。本栏目致力于分享麦克的使用方法和技巧。我们仔细看这个 command 的图标，像是一朵花，很特别。其实最开始 command 的图标并不是它，而是一个空心的苹果，旁边这个实心的苹果就是 option 按键的前身。乔布斯认为这种设计滥用了苹果的 logo， 让用户很困惑，所以下命令重新设计这些图标。作为 Apple Macintosh 初创团队的成员，位图设计师苏珊卡尔在翻阅国际符号标志词典的时候，选中了一个瑞典的路标作为 Command 按键的图案。这个路标在瑞典代表了一个野营的旅游景点，所以在随后的键盘中出现了空心苹果和 Command 标志共存的过渡，经过30多年的发展，最后定格成我们现在看到的样子。如果你想知道 Option 按键的图标代表什么意思，可以翻看我之前制作过的一期视频。我们每天都在大量的使用 Command 按键，从最简单的 Command C 复制、 Command V 粘贴，到复杂的组合快捷键，几乎都有 Command 的身影。其实除了作为快捷键， Command 还有一些强大好用的功能，也许被很多人都遗忘了。今天这期节目我就把它们挖出来分享给你们。一、移动菜单栏图标。如果你单独点击菜单栏的图标，就会激活对应的功能菜单。但是呢，如果你按住 Command 以后选中图标，就能调整图标的位置，还可以向下拖移删除这些图标。二、使用聚焦搜索 Spotlight 定位文件位置。经常使用聚焦搜索的朋友肯定会遇到这样一个困惑，在系统精准地找到你需要的文件以后，你貌似只能双击打开文件，而不能进入文件夹去管理它。其实这个时候按住 Command 就能显示文件的路径。按住 Command 不松，双击这个文件就能定位到它的文件夹里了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对了，这个聚焦搜索超好用的，如果你还不清楚使用方法，可以回头看一下我之前制作的另外一期视频。三、个性化访达界面。我们的思维定式就是需要进入文件夹或者桌面才能访问文件，其实在访达中按住 Command 拖拽，就能把你经常使用的程序啊、文件啊、文件夹啊都拖移到访达的工具栏，单击就能快速打开，还可以直接拖移文件到你固定的程序上。这样的话，对于需要使用不同程序打开文件的朋友来说就太方便了。除了工具栏，我们还可以用同样的方法把文件、文件夹、程序拖移到边栏，起到同样的效果。四、选中后台窗口。我相信很多人都遇到过这样一个问题，你想把图片或者其他什么的拖移到文件夹，但是呢，一旦选中后面的网页，就把前面的文件夹给遮挡住了，所以呢，经常需要调整两个窗口，让它们的遮挡范围变小。在 Mac 里面完全不用这么麻烦，比如现在我是在访达选中的前提下点击了后面的网页，既能完成图片的拖移操作，又不会让访达被遮挡。诀窍在于你只要按住 Command 去点击后台窗口，就不会取消你前台窗口的选中。五、无视参考线。最后这个技巧同样非常实用，苹果自家的软件不论是做幻灯片还是制作影片，都会有丰富的参考线帮助你对齐元素，可以说没有参考线，你的排版布局将会寸步难行。因为参考线自带磁力吸附效果，有时候想越过参考线一点点去放置元素，要么被吸回去了，要么就划出一大截。很多人这个时候会关闭参考线的功能，放置完成后再打开，其实不用这么麻烦，拖移元素再按住 Command 就不会受到参考线的干扰，可以随意移动，这可真是太酷了。好了，刚才介绍的五个 Command 功能可以说是非常好用的，但是又相对隐蔽，你掌握了吗？有哪个功能是你最需要的呢？欢迎你留言告诉我，谢谢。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